手游酷玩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手游酷玩的，在这里啊，今天给大家带这个游戏呢，叫做斜坡跑游戏啊。这个名字有点隔路，但是游戏本身比较好玩。大家通过左右，就是用手指左右滑动来控制这个小球的方向。这个小球啊，不可以撞到这个隧道的两侧啊，但是可以撞到这个上头，就你可以在隧道上头跑，就比如说像我现在这样。然后呢，小球不能落在这个没有这个隧道的地方，就比如说没有，就相当于落在这个黑洞，就是黑色的这个区域啊，这样的话不太行啊。这个游戏啊，大概我玩了这么长时间，然后失误的次数其实不算很多，然后有这么几个小技巧啊，我想分享给大家一下啊。首先第一点，玩这个游戏的时候不要慌啊，就像刚才那种情况，其实我滑下去之后呢，有很长一段时间底下就是一片黑的啊，可能很多人都认为啊这个就是挂了，但其实不是，它就是有的时候会不给你显示这个黑色的区域啊，可能会导致有一些玩家就是心态有点炸，因为很多人其实对于这种情况就有点慌，也不知道自己是能不能通啊，所以说就选择重来啊。其实这个地方不是，它就是游戏本身设定的一个问题，它在这种区域会给你营造一个就是啊你已经输了这种感觉，然后让你自动退啊，这个就是就是谁退了就有点上当的这个意味啊，这个策划其实也坏得很。这地方我是真挂了哥，这个重新来一下，这个位置有点尴尬。然后这个我获取的这个第二关这个小球啊，也挺好看的，这雷霆万钧啊，这个有一种这个怎么说呢，这种感觉就有点类似于什么雷顿螺旋丸啊，这个这个可能以后等这个鸣人的孩子大了啊，可能就发明出来这样的忍术了啊，这个现在可能他那个螺旋丸有点冷啊，这个还没有这个千鸟这种电光四溅的感觉。那这地方继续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游戏的技巧啊。刚才我说那是一个，就大家遇到这个情况不要慌，第二个就是大家始终要记住在中间跑，不要跑到两侧去啊。这种游戏其实在前期速度不是很快，而且可选择的这个道路不是很多的情况下还是比较简单，因为它不会迷惑大家，就是可能有的游戏像这种游戏出到后边，它会就是比如说你掉下去的时候左边右边各有一条路，但是有一条是不通的，需要你现场判断啊。这样的话就比较恶心人了，但是现在这种情况其实我个人觉得还好啊，就是大家需要自己去稍微控制一下这个球的移动就可以了啊。这地方就可以看啊，这地方就不要慌，你100%能落地，就站在正中间，然后稍微看着点底下，不要分神啊。所说的第三个这个小技巧，就是玩游戏的时候千万不要愣神啊，尤其是这种游戏，这种游戏虽然说是休闲竞速类，但是它本身其实大家玩应该是没有奔着这个框框输去的，大家一般都是想赢啊。这样的话，如果说大家就是选择输的话就会非常闹心啊，就感觉有点难受，所以说还是玩这种游戏的时候就不要愣神啊。我之前也是玩这个游戏的时候正好赶上下午比较困啊，这个稍微一不注意死了好多回啊，然后也是录视频非常的麻烦，耽误这个工作的这个节奏啊。这个我这么热爱工作的人啊，这个怎么可能因为这点事儿耽误了这个工作的这个时间呢啊。但确实是愣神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尤其是玩这种游戏啊有点致命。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差不多就结束了，今天给大家带游戏呢叫做斜坡跑啊，斜坡跑游戏啊，这不加游戏俩字好像还不对啊。如果你喜欢此游戏，请关注我们手游酷玩，感谢你的本次观看，让我们下次再见。